去，你跟我回去。你别跟我，你走了。贤总，我看看。你走。赵刚，你赶快等好不好？你走了。明姐，你赶快等去好不好？我带你去看先生。我免你可怜我，我免可怜你噶。我有头路安尼，我即摆家己也趁钱饲我家己。我不是像你讲的，遐尼啊无路用啦。明姐，我知影我讲唔对，你就当作我无讲过好不好？会用当作你无讲过哦。好啊，无你嘛当作你无娶我。王姐，你真正这么绝情？我绝情？我若绝情哦，我就袂留恁你个，互你安尼伫咧伤害我，一届过一届，也无够用。王姐，王姐，我唔是这个意思啊。无你是什么意思？你走了。咱阿婆的恩怨哦，真啊啦！不行啊，你跟我回去。来，你跟我回去。你给我放开！你给我放开！王七，王七，你看恁是听我讲好无？我咧讲，做婆子惊了老，啊做医生惊第三。王七啊，大家真不知是啥物扫情啊，冷扫热扫。你别讲啊，你走了。王七。知道，知道，我真正想要跟你过一世人，我袂阁和你这样离开嘛。我袂阁跟你分开。你这人在做哪？放下啦！啊，小强。哦，你就是迄个李小强哦。哎，我是孟启安仔，请问你是？嘿，我哪甲你看哦？你都无参存迄种薄情的人啊！啊，你哪会做出这种野心气骨、水某换先生的代志啊？哎呦，真正是哦，人不可貌相哦。你莫误会，我是来带孟琪回去啊。带啥啦？孟琪也有脚啦，若要回去，家己会回去啦。不是恁家饲的狗，话当就回去，讲话较细腻哦。是，我知影。你知影啥？你知影啥？你当作孟琪也是恁家本的新妇啊？你就会当安随便甲糟蹋？你讲啊。我。你安那？讲袂出来啊？像像孟琪啊，这么贤惠的某，是要倒娶啊？搁会娶别个查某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当作你有两千钱啊，摕钱吓死人？志伟小姐，你是在讲啥？我无啦。你无啥？你无资格甲我讲话啦。阮家无欢迎你啦，出去啊，出去啊！等于你无遐啦，出去啦！讲啥？出去啦！孟琪，我哪有搁娶啊？我无啦。你不是娶有莲啊？有莲。无啦，有人已经给我添落啦。王琪，你是在做啥哈？哦，是不是细伊啊？这人早才想要接大我当因哈？王琪，莫听伊后壁讲，我无这个意思。俺有人叫声哦，我拢袂甲你当。你有听到无？是甲我出去哟，你甲我出去哟。哎呦！出去！王琪，我知影是我唔对，啊，不过袂阁做出对不起你的代志。不要相信你讲的话嘞！你敢出去的？你别跟孟琪哥哥，你出去，出去啦！孟琪，我做需要你，阿爸、阿母、阿明哥，我能做思念你，跟我回去好不好？孟琪啊，你是不是又去要骗钱呢？你敢出去的？我真不欢迎你，出去！拜拜！出去啊！你若不回去，我就不爱走。你不爱走，不爱走，我就对你无客气，不爱走。我不会等你的，我不会等你的。救命啊！哎呦，我被他怕了！救命！你们快点给他爬开了！快点爬嘛！你爬你爬，你爬你爬，你爬不下去！师傅，你要跟我们画三八了？哦，啊，画哪三八了？你都不听啦！这个人讲的话你也相信哦？伊连细伊啊生的囝都敢带回来你娶，以后什么代志做不出来？夫人，代志不是你想安尼啦，有苦衷啦。有什么苦衷啊？那是伊的借口啦。
你唔通想讲吼，所有查某拢遮尔好骗哦，安尼骗两句啊，转去哦，安那，啊，倒一工无欢喜，再搁来踢出来。无啦，即道我真正会甲往一过一世人啊。袂用的啦，我唔相信你讲的啊，无你就怎？虎咪，你咪安尼为难你啦。安怎？唔敢就怎？就怎？好，我就怎。我李世昌对天就怎？从今以后，我袂阁做出对不起汪氏的代志。那么，我甘愿和你讲讲。世昌啊，你莫阁讲啊！我相信，我拢相信你。你讲别，我咱讲拢无算哈。白山遮严高，拢无咧看。啊，阿母，我先来试啊。啊，你衫洗好未？我洗好啊。啊，敢摕去拍啊？我等下两面去拍。等呢？你是要去熬咸菜是？阿母啊，啊你安尼，有人敢做会起？做袂起就转去啊，啊无人留伊啊啦。阿母啊，啊。什么？阿母，我做会起啊！做会起上好啦。唉，人伫咧讲生子也造，生囝就不孝。那生查某囝也袂落人的家教。呾食甲过样啊，逐项就袂晓。无恁老母是安怎咧甲你教？阿母，你尽量教，我会随去做就是啊。我看免啦，我也是来去买我房间的啦，较免互恁看到我就气场。阿母，阿母。委屈你啊！袂啦，阿母伫个红火头，咱若较顺伊就无代志。我袂要紧啊。我是无用，才安尼无去整理。阿公子啊，我真欢喜的呢。阿妈兄，哎，哪会袂到遮来？现在吼，阮两个足喜欢你的，啊，想讲哦，明天才来，快等着你，别个真是等着你啦。哈，走啊走。好啊，别讲遐济，紧摕过来。你上爱食乌龟哦，我全部。我给你准备好啊，来。你上爱食乌龟，你吃。哎，小姐，来，吃过去。你看爱食什么食啊？对对，来啦，别客气，你来来，快点吃什么？阿姐姐啊，多谢您啦。讲爱没？哎，多谢啦。阿甜妈对你好不？当然嘛好。哎，你大姐讲啊，对你好不？嘛就好了啊，就好了啊，我就欢喜。
是啥人啦？无啦，啊，那无讲无当就走。我甲咱结婚相片，换一个相机。是安怎？你在想啥？无啦，咱结婚十年吼。嗯。安尼，算讲也是老老母啊啦。王倩，这段日子。害你小可，是嘞。公仔要创啥呢？玉林哪会叫天龙啊？王姐，我无想要讲玉林的代志。无啦，我是感觉奇怪。王姐，到即马我真正了解，姻缘是天注定，我会当娶到你。是我的福气，今仔日你会当倒来我的身躯边，我袂阁再让你离开我。只要你的心，若放在这个家，我会永远照顾你家，会离开你啊。白天做家事太累了。啊，没了，没看吗？还撑什么墙呢？来，我看一看。啊，是不是这里？我小时候啊，最喜欢帮我阿妈捶背的，还可以领到零用钱。可是我又没有零用钱可以给你，怎么办？只要你帮我生一个。帮你生一个孩子，有人，你传有人有个安转，阿明就我看有人生。汤龙，你汤没定啊？汤龙，你对我？是不是有什么不满？你跟我讲，我会随改啊。无啦，莫有朋友，来，汤杯练嘛，见。来，你坐好哈。试看麦。阿母，阿母，你嘛，我你嘛是你吃多一顿的啊？阿母啊，我着知嘞哦。我只想讲最近啊，咱的菜咱拢遐尼歹，伫当时啊好料的啊，你拢胖胖入来，买房间咧吃。嗯？阿母啊，你莫又袂讲啊，这汤是我煮的。你煮的？你是查甫的呢？啊，你去灶骹煮物件，查某吃？玉林啊！无你即马甲我叫你是啥物派头啊？你叫你哪样去灶骹煮物件互你吃？你当做伊是啥？伊是你的奴才是？将阮囝用我来话钱？无啦阿母，我无这个意思啊。你无迄个意思？你吃物件互我看到呢？敢讲我这做大家伫个下冤枉你是？阿母啊，我是惊有人三顿吃饭拢交代营养无够，唔吃。无你即马讲你啥物意思啊？哦，恁某三顿吃饭交豆油。啊！你意思是讲我骗你是？我骗你啊？你是？哈？无啦。你甲我讲啊，是不是我骗你？无啦，阿母你是无啦。啊，不过你阿母是我唔对啦，我以后袂阁伫个房间食物件啦。你免阁大个假啊！你食到大戏啦！你专门要做予阮囝看，哈？我
讲我这个大家啊来伫咧苦度你，叫你逐三顿食饭，叫豆油啦，啊椒盐啦，啊要甲你饿死安尼笑，你是算甘要破坏阮母仔感情是？是啊，不是啦？阿母啊，你安尼讲啦？你敢讲遐大声？我即摆连讲话也袂用个啊，是？枉费，枉费，好，算讲我无生你这款囝啦。以后你要甲你某捧脚当水哦，我也袂管你啊啦。阿母，阿母啊，阿母，我已甲阿母讲到，你要代志啊。喂，袂用紧，我怕阿母会为难你。你哪去哦？我去较为难。有人。阿母，阿母，你听我讲好无？已经无什么通好讲啊。阿母，你给我放啊！阿母，是我唔好啊！你要怪我，要拍我拢会用钱，你莫阁想去添路啊，好无？你这个查某，你少够欠卡呢！你即马叫我拍你，也卡死我若是拍你，你才通好去甲添路啊，硬走半身。阿母，我真是希望讲，你莫阁想去添路。袂，我是安怎就介受气？我即马是怨叹，怨叹讲我是安怎会去死落一个母咯？阿母，我知影你一直无法度原谅我生过囡仔这个事实，也毋过我真是做一个好媳妇、好牵手，我请你给我一个机会来弥补，好无？好啊。你去弥补啊！看你是要做好媳妇啊，做好某，我拢无要管你。对明仔早起，阮两个老的搬出来去，免让你看到我就气惨。阿母，你这不是给我为难？你明明知影，他们都是一个有好的囡仔，阿母，你要安怎？我即马连要相比你也袂用的。敢讲，我就爱死哦！你看你这个甘愿心，阿母，我是讲，你嘛是做人老母，敢讲你真是要看添落痛苦死？无你即摆讲这什么意思？你意思是讲我做这个老母，拢无讲理性？安尼我知啦，因为你书读真多啦，啊我这个无读书的啦，所以我无讲道理，我唔捌。拜托你，无你教我好，我着要安怎做？你教我。跳落伫个咱大家的心腹中间，伊会真痛苦。我求你了，求你忍耐，咱才是我这个心腹好无？你即摆要将跳落啊，来威胁我心？你误会了啦，我毋是这个意思啦。我即摆才知影。你确实有影有够欠卡，算讲我惊你好，阿母，起来啦！你莫去用欺负我呢，哈？你还讲心情在困啦？啊！啊！这是什么人甲天公照大哥欺负你？你心不啦？啥？在跟我讲啊！你是到底什么代志啦？讲到恁这个囝吼，实在有够无路用啦！即马安尼，让因某甲当作是奴才啦，安大个甲车驾啦，迄是无要紧啦。伊搁敢从阿乐啊来咧威胁我呢？免哪会，无是安那威胁你？呀，伊就讲阿乐啊啦，夹伫咧阮两个中间，阿乐啊歹做人啦，所以让伊逼我讲哦，来承认就是我的媳妇啦。你当然嘛爱详细想看卖。即马阿乐啊，是乎恁两个查某夹咧中呢？啊，伊若要听你的话。会用讲伊无听阿母，伊若要听阿母的，会用讲啊不孝你这个老母啊！啊，这款年纪话艰苦过日咯。应该啦，谁叫要娶这款的？阿母叫恁家己演啊！哼，安尼咱囝就得着幸福是毋？啊，我甲你讲嘛，娘啊，啊，咱囝个性你也是未了解，你唔通生我病，你若再甲病甲走头无？伫死到某娶来面家出走，迄时你着知苦，
连嫁你都无。嗯。今嘛忘起也走，都剩我一个人。忘起啊！恁厝内的人哦，大家拢这么疼惜，伊都要好好阿爸。若是跟我比起来，你比我更加有福气。虎咪，我哪有比你更好气啦？恭喜啊！红茶囡仔还是在看我看啦。我无啊，你身体有较好无？有啦，好食侪啊，多谢你哦。那安尼就好啦，你家己身体都还够好哈。等我即马是咧讲啥？你已经转去恁家啊？恁厝内的人一定好好甲你照顾。这是咧讲啥啦？我若感觉你今仔讲话拢怪怪，甲以前拢无同呢。王琦啊，迄是因为较早我唔知你的身份啊。即马啊，即马安怎？啊，阮家好家人，咱就袂用做好朋友啊？唔是安尼啦。啊，无你哪会讲我比你较好气？那就是啊，你是一个千金少奶奶，我只是一个女工啊，这本来就是事实。你就是因为安尼在流目屎哦？不是啦，我不是因为安尼流目屎啦。对嘛，即摆安尼唔叫有生理，呀，到来等。去恁家要做啥？我甲阮阿爸阿母讲你啊，因讲要看你呢。厝内敢那阁有亲人？我无亲人啊，阁忘记啊！从囡仔到到即阵，都无什么朋友。甲你四哥真有缘，所以我讲，恁应该爱结成姊妹，互相有一个伴。以后闹什么心内事，嘛有一个人通讲，我讲对无？阿母，我只是一个车修行的女工啦，我哦，哎呦，三板车呢？怎么阁讲这要创啥啦？无啦，我咪小姐。莫非你是伫咧欺骗阮孟琪啊？不是啦，要哪会咧？不是啦。那不是就好嘛。阿秀啊，你不是有传一个见面咧？有啦，有啦。阿伯、阿母，袂用的啦，我受担袂起啦，唔通啦。这应该爱的。来，我袂用的收啦。哪会讲袂用？袂用的啦，我。孟琪啊，你来，来替你甲挂咧啦。来啦，阿咪啊。你挂咧啦！我感觉你这个客小妹啊，尔呢，唔通袂记了哦。为即马开始，咱两个吼就敢若像是亲姊妹同款。啊，这啦，阿姊。阿母，你等一下，我人就做好啊啦。那是你创啥啦？阿母，失礼啦。唔知煮一个饭安尼光平平，唔知你平啥呢？卖还阁无通互食，好啦好啦，我来啦我来啦。阿母，很笨啊啦，去擦起来啦。煮一个菜也袂晓啊，这汤也都白下落。哪里炒的菜是咧煮煮啊？阿母啊，那你去煮啦，对不对？阿母，今阿母煮是啥人？我大声小怪啦。啊，今嘛连你都咧煮啊，我敢问迄个死者话食了？阿母。我来就好了。哎呦，免啦！阿母是你跟你讲笑的，你是你紧张啥？阿母，哎呀，会有人煮就好啊。免啦，好啊啦，来，来，吃饭啦。哇，你咧反常啊，今日无同款啊。去吃你的饭啦，无讲你会死啊！阿母，阿爸，啊、阿伯，恁豆豆用啊？有人啦，来啦，坐来吃。阿母。就来了，到庭吃。哈哈，呀，坐一下较热闹啦。是啦，是啦，吃饭啦。阿母，
姐。姐姐姐。多谢阿母。你上哪啊？无啊，要来报证的一撮。你去要创啥？找玉莲啊，啊，顺便见前面一面。唔通去啦！啊，玉莲的代志只摆较平静尔。你若去吼，亲家钱唔知要乌白收啦，哎，搁去害咱玉莲呢。哎呦，我就是咧烦恼这，唔知还要来见前面一撮。我唔是甲你讲过啊，人只摆钱对咱玉莲真好，啊，等大家心情搁较平静。啊，听黄玉莲感情较稳定一嘛，才去嘛。啊，干那硬要去，硬要去。你唔捌啦，千莫。虽然讲安尼表面上拢无代志啊，不过伊心肝内咧想啥物，咱唔知影。袂用，我还是爱来一撮。哇！等你一个人，你都好都应付哟。反正等落都已经准备好势啊。袂用一啦，我陪你去，我陪你去。小宝。玉莲啊，暗落加食一挂，你啊最近面色足歹呢。啊，可能是睏无饱的关系，不要紧啊。啊，若睏无饱吼，去睏啦。唔免啦，阿母，碗都爱袂洗啊。无要紧啦，这个碗等下互请阿去洗，去睏。玉莲啊，你要听阿母的话，你去体谅。哪样呢？阿母、阿爸，恁看看阿英啊，我先入去啊。阿母，多谢你啦。多谢啥？多谢你愿意接受玉莲。哎呦，哪有法度啦？那即卖新妇吼，甲阮做新妇已经无共啊啦。阿母若无顺恁哦，我今后摆食了，你去做去食无？讲话要哪哩口口碎碎啦，枉费你拄只。拄只安怎？我若不是为了阿乐啊，我是安怎来当做老婆啊？阿母啊，你有良心。阿母不是就无讲你的大家啦。你歹讲。既然你都介意啊，我嘛就爱顺你啊。这拢爱怪我哦，无路用啦，干那生你一个啦，才都爱互你靠啦。吃。阿母啊，啊，迄一天你嘛有看到玉莲因囝阿平吗？是安那？我伫想，敢会用一甲阿平带转来，斗阵住。斗阵住？你什么意思啊？阿母啊，啊玉莲真想阿平啊，逐工哦心扛袂落啦。我伫想，咱敢会用一车用伊，好无？你是头壳歹去啊？是毋？田玉啊，啊，但你今仔日好天，啊，你讲啊变作变乌阴天，这代是人工才搁讲啦。吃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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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啦，这件代志哦，我再搁考虑看卖啦。阿平，啊，你家己一人咧耍球啊，啊，无人陪你啊，哈？没有啊。阿姨陪你耍好无？
白仔囝拢斗阵翻啦。王姐，是安怎带这种无关系的人转来哩？无啦，师兄，伊毋是无关系的人，阿母和我甲伊结拜安尼。好，我不管你是啥物人，阮李家的家来事，你较莫管啦，吼。来。平贵，我咧食饱收盐，管恁家的代志。啊，上好你是莫搁欺负某妻啊，也若无哦，我袂放你煞。你是爷爷，我来靠妈，你发生什么代志啦？哦，卖靠，先转啦，先啦，先啦，卖听姚伯讲，好不好？不要，我不喜欢你。先啦，先转啦。我们去就知啊。嗯。放弃啊！阿母，等下我再来解释啦，好不好？嗯。阿平乖哈，来，大姨笑你，大姨笑你。我看这哦，跟姚仁有关系啊。世上个方式啊，原本就已经好好啊，伊若管恁老两去，用变来用，出国手续办了安怎？已经伫咧申请啊。有人啊，啊你昨暗是甲阿母讲啥？为什么阿母今天的态度改变那么多？无啥啦，其实阿母是疼你，我有这么好个阿母做大家，这嘛是我的福气。有人，阿爸嘛真为你呢。嗯，所以咱啊应该好好友好因两个时段，对不？阿哥啊，等你请来啊，听老板伫汤池厂咧等你哦。好了，谁来了？你休息一下，这些事情给阿姨做就好。来，一片混。天诺，来了。我来哈，阿母，有代志是？我今仔日要讲话，甲你。歹势哦，来甲恁交了。那他来讲，姐姐，你等落意思。多谢。嗯嘛，哪得我遐功夫啦？幼年过来时阵哦，计算教到遐尔啊多，甲今妈妈用啊未完嘞。啊，对了对了，来，请用点。多谢亲家，来用点。啊，是讲遐亲嘛，得亲情间，那就较客气啦。啊，你今日来是有啥物代志啊？是关系着幼年啦。亲妈。那玉莲的代志哦，你就免操心。那你玉莲教到遐尔啊敖，阿乐啊吼，小阿甲你落底落底哦，连甲这个做大家哦，嘛唔捌讲半句。亲嘛，当我知道你宽宏大量啦，当我过来啊。阿母，阿兄，那玉莲哦，伊捌的代志是有够多哦，亲像我若唔知影吼，我嘛还搁伫咧请教伊呢。玉莲，我讲安尼对无？阿母。有人老三不对的所在吼，你做你家驾驶啦。对了。驾驶，哎呦，今嘛才要驾驶哦，已经袂赴啊啦。是讲安尼嘛袂歹啦，因一个结婚哦，
阮阿罗也就会当做变老爸。啊，那这款福气哦，是无达口才有诶哦。强啊，你哥哥遐哩？玉莲啊，阿母身体无啥爽快，啊，无你先送伊出去好无？啊，玉莲啊，要不你送伊老母转去吼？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阿母，阿爸，哎呀，甘汤。那送恁老母出去也不是要去做歹代志啊，那也唔通。请嘛，啊，有兴趣来佚佗啦哈。回来。阿母，我送你出去。我送你出去。请嘛，你拄则讲遐话，敢袂相当啊？嗯。哦，你想讲恁老母转去啊？啊，你即马要推你小妹出来是？哎，无啦无啦无啦，我哪敢啦？佮较安怎讲？你嘛算我的时代，我伫想关系到阿平的代志，想要含你讲一下。好啊，随是你的，你讲你就讲啊。若是会当让阿平留在玉莲身躯边，你添落我，嚯，一定会对恁两个时代更加来友好啊。嗯，阿平若是入来酒家，将来玉莲含添落四个囝，都一个伴。玉莲若看恁对阿平遐尔好。就是伊做牛做马，伊就袂有半句的怨言啦。哦，而且恁酒家大家拢知影，名门望族，对无？嘛无客欠一块碗一双箸啊。搁再讲啊，人讲生的请一边，因为功劳较大天啦。阿平若是大汉，伊嘛通好知影感恩，恁就是伊至亲的阿公阿妈，对无？妥当啊，妥当。一切拢妥当啊！无你是咧怀疑啥物哈？你无看恁小妹安尼，互人糟蹋到安尼死，你还阁骗我讲啥物钱唔对伊偌好？哎呦，母啊，我叫你莫来，你就要来啊！哎，若唔是我对来，阿平要哪无我倒入去酒家？阿爷，你咧讲啥？啊，都阿平啊！你搁咧变啥物出头？我根本就无想要让阿平来酒家。你实在有够戆的！阿平来当入去酒家，咱就会当……哎，说啥去啦？我讲较济，你嘛听无啦。反正拢是为你好。爸，你也开啦。啊，无代志，我先出来哈。哎，等。这伊讲来。阿爸，你去找阿平去日本的证件，咱哪呢？这个代志哦。我也细种知影。是啊，咱要送阿平去日本。但阿平若加留一天哦，你甲细种的中间，袂输甲咱大切对迄个地理地的同款。阿爸，我有钱来。红姐，你在几时啊？我代志，我出来。谁听中啥？囡仔人安尼无礼无貌，要你慢慢小出声者。是啊，阿爸，我是来问伊一寡有关于公司的代志。好啦，我带你从伊那甲接入来。阿母。真是的，阿母。阿母，你误会啦，我唔是这个意思。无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并没有希望讲将阿平接回来。有人。我已经对你上大的让步了，无你即摆要阁叫我安怎？你讲，你还阁有啥物条件？阿母，你先莫生气啦。我暂时有考虑过，我才安尼决定的啦。决定啥？你是无法度离开你性命的心？不是啦，我甲你先讲，阮早就已经不去。莫阁讲啊啦！我知你的意思，你将囡仔留喺老爸身边，你才将囡仔照顾，会当定来去甲迄个性命的哥哥提心。无啦，我从来毋捌安尼想，无啦。玉莲，阿母食不落毋才答应，你是安怎讲？听无，不过你嘛无了解我。玉莲，阿平走的时阵，你哭啊伤心，今晚咱有机会甲阿平接来，你是安怎讲？敢讲，你心肝内底对小春也讲。好啊啦，免阁问伊啊啦，我是你家己拣的啦。这件代志你家己处理啦。阿母，阿母，玉莲，听不到，
你听我讲，我这样做对世昌、阿平、高峰齐这样是最好的方法。这算是什么好方法？难道你认为我没有资格做阿平的阿爸吗？不是啦，天乐，阿平跟我心肝头一对吧，我怎么会舍得把他给别人呢？你看你自己，每次提到阿平你就那么难过，你心里面根本放不下阿平。这件事情要是不解决，根本就扯不清。今天不管怎么样，我一定要把阿平接回来。别人的想法，你敢有替我想过？你敢爱你这种狗狗弟，我又是作何感想呢？啊！天哪，你误会啊啦！我真是无了，我真是无了。还要我相信你几次？你去找你这种，这不是你日思夜想的吗？你是谁啊？闭嘴啊！伤害我，我是你的感情，你哪会安尼伤害我？